这些年，城市化的速度不断加快，农村的很多地方都在面临着房屋的拆迁。对于农民来说，大家最关心的问题就是拆迁款的补偿问题，能补多少，怎么补？其实很多老百姓心里面都没底。今天小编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看最新农房拆迁的补偿标准是怎么样的。第一，首先大家要了解。农村房屋拆迁的补偿方式有三种：房屋补偿、现金补偿和两种结合的补偿。除此之外，今年农房拆迁还增加了两个项目：宅基地补偿和社会保障补偿。第二，那么今年的补偿标准是怎么样的呢？今年的标准是：草房1900元每平方米，砖瓦房2400元每平方米。砖架结构的2800元每平方米，楼房2层以上的3300元每平方米，地里的附着物和青苗使用等价的补偿原则，异地安置补助费包括宅地、配套设施、租房等，每户2万元。